头巾不小心掉了，就给太行披上了。太行披好，回头明天吧，给你缝一个带耳朵的，可以把耳朵露出来的这个头巾。妈呀，太丑了，笑死了！谁家狼外婆成精了？啊别，这是我的新头巾，这个你们不要了，我还要呢，还给我，太行。没事，这虽然太行戴过了，但是我可以接着戴，好玩吗？可恶心啊！你这样，这俩是疯了吗？滚！别往我这儿甩！别往！嚓！我操，小麦长得太雷霆了，尤其他跑起来的时候，这个姿势可恶心，笑死了！这是在干嘛呀？看来这个时候适合带狗出来玩，也不是很热，刚好缝纫机踩完，这是今天新踩的头巾，戴上它以后仿佛有种神奇的力量，浑身有干不完的劲儿。这么大一块地，其实可以让狗尽情的来玩，因为这个草它里头也没有虫子，因为全是这种枯茶草，这种草不适合虫子活动。哎，那是不是有个小鱼塘？过去看一下，为什么钓鱼老不在这个小鱼塘里钓，而跑到河里钓？啊，白鹭！哇塞，好漂亮，好优雅，好唯美啊！这简直是传说中梦想的田园，太可爱了，我也要过去。看来是那时候发水的时候留下来的小坑嘛。看这坑有点深了，这里头，咦，你们好脏啊！你们一会儿就给我把脚底的淤泥蹭干净再回去。太行，笑死了！妈呀，太搞笑了！那个狗头就一蹦一蹦的，太行，能看到吗？好狗，过来，真乖，进去玩吧。我以前就看那个抖音的视频，就是那个狗头在很深的草丛里头一蹦一蹦露出狗头，一点一点，感觉三角洲玩多了，光想狙的。知道为什么现在要冒雨出去吗？其实我现在扁桃体已经发炎了，但是不得不冒雨出去，因为昨天不是下雨，然后玉面那儿它有点漏水，我就给它关到笼子里。结果刚刚9点睡醒起来一看，笼子没了，我操，赶紧出来找。当路过中控桥的时候，突然发出一声野兽般悲鸣，好冷啊！我操，那个玉面在追逐鹅群的过程中不幸失足落水，然后就在岸边死死地扒住那个岩壁，在那苦苦的哀求我救他。所以我们现在还要重新折返回去。玉面太笨了，但是正是因为他笨，所以能留他一命。他要是今天晚上把鹅群 KO 完，我跟你说，他就搁那水里头泡了。第二个小莫早都大开宴席，但是笨的狗他就一直也吃不掉。柳树都浇成啥样？这雨下真大，昨天晚上下一整晚上。就半夜下湿疹频发，然后一直在抓呀，这谁啊 ？Where， 这谁啊？这不是我们跳跳狗吗？不是狗，是狼。笑死了！你这真是何苦呢？你又不会游泳还想要吃鹅？你看他那个心虚的样子。你跑啊，不是很能跑吗？这雨天石头路滑，我们走一个安全的路径。我说。晚上的时候狗怎么在那狂叫？原来是你小子，是不是想上来？对动物伸出援助之手是我们人类的高尚之举。摸摸，等会儿脚，哎呦妈呀，脚这儿没有办法发力，你先让我站好。走你！拽住！再敢给我乱跑，我跟你说，还给你丢下去。小妹。他掉水里你都不说通知我一声，我估计这货在水里应该泡了半个晚上，因为我听见狗群狂叫的时候，也就是在凌晨2、3点的时候。我看他这会儿都没力气跳，他平时你这样拎着他是只会用2只腿在那跳，但是现在没有劲儿了。哎，你看又开始了，小麦滚！小麦滚啊滚！我踹死你！你是不是要死了？来，你过来，来啊！你有种过来！为了方便行动，我连伞都没带，还等他过来。妈了个！